Aviation。所以现在我来为大家介绍一下这套来自韩国牌子，但是在中国制造的Sereno鼓。首先想为大家介绍就是这套鼓它的好处呢，在它的 bass drum 我们有10粒螺丝，因为普通一套 entry level 的鼓的话，我们普通的螺丝是会8粒罢了，所以你可以看这里，我们一算一算的话就有10粒。它的分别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的 bass 它声出来的话会比较大声，比较稳。然后所谓的一个 entry level 头上的鼓了2-3千块，如果compare别的牌子的话，Sereno的好处呢，就是说它比普通的鼓会有多一些的 spare part， 然后也是选择鲜艳。然后现在我们比较流行的就是因为我们tom是短的tom，并不需要这么长。然后声音，那普通的鼓的话，我们很难得到这样的 sustain， 还有 snare。Bass drum。好，在服装的解释下面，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以下的地址，你们 click in 就可以检查到我们的价钱。好，这样我会示范这套鼓的声音给大家。所以在尾声的时候，我还有点东西要补充，就是说，这个鼓它的 hardware 也是蛮完美了，因为它不是很旧的 hardware， 然后是属于中级的 hardware， 然后它的 bass drum 它的那些比较重要的 hardware， 我也相信不令大家失望了。好，就到此为止，谢谢。